第一题，少时想将他的论文研究结果投稿至国际学术单位，因此在他所欲发表的科学文章内容中，下列哪一个单位选项不适合出现？国际上所通用的单位是 SI 单位，我们的质量用的是公斤，长度用的是公尺，时间用的是秒钟。我们的诸选项的英尺是英制单位，所以不适合用在国际通用的文章当中。所以第一题问我们说，下列哪一个单位选项不适合出现？我们答案选的是诸，英尺。